你听，好，换我。我来吃一个这一个。哇，有短油，短油，短油。你干掉。掉下去。用卫生纸擦干净。那我一个等你。不用，你自己吃。等一下，那个又掉了。掉了就没得吃了，像上次你在 Seven 那个，整个布丁掉到地上，一口都没吃到就没有了。那这个也要掉在地上吗？太好吃了吧！我吃饱了。你还有这么多布丁耶！我要吃大便。你要在那里大便了、那你不吃了，爸爸收起来了。好。好。收起来了。你给人家挖的一个洞一个洞的。太饱了吧。我也吃太饱了，我拿走一下。那以后你要买这么大个吗？以后你吃小个的就好了。这个大的你都吃不完。给你吃。又给人家挖成这样。这是什么？好像镜子哦。这是什么？有一个魔鬼住在里面。魔鬼。哦，你看，有一个魔鬼。那是一个小屁孩。你看他把很恶心，把人家布丁弄成这样。刚刚布丁那么漂亮，现在变成这样，呼啦撒啦的，破烂烂的。就是这样。那怎么办？等一下请妈妈吃啊。这是谁？小红帽。这是小黑帽。这是小白帽。这是小粉红帽。那这是屁屁帽，那个是吴心怡，不是。这个是爸爸呢，这个是妈妈，所以他写屋底啊。他有装着绳子。这本是谁的书啊？哪一个？这本书。你说这个吗？是谁的？这个衣服。这个书是谁的？这个书。我的。我们又没有买这一本。不是，老师给我们的。老师借你看的、对。下库咖喱咖，我编的。你要把这里吃完，吃到你的肚子爆炸为止。要吃到你的肚子哇这么大这样子才可以。阿弥陀佛。